都说了，猫咪直吹空调不好，就是不听劝。咱们先看视频。俾人吹到感冒啊！攞嚟，冇對住吹啊，頭痛啊！居住在中国4大火炉的铲屎官们会发现，最近家里的猫咪开始赖在空调前不走了，恨不得长在空调上。虽然他们的老家在沙漠，但他们也是会怕热的。就像你问我，你们东北的是不是不怕冷啊？对。他们的散热能力并不强，可以说是非常拉胯，全身上下就只有舌头和脚垫能用，而且平时舌头还不干活，大夏天还穿个貂皮大衣。唉，我是真想不到这货在沙漠是咋活下来的。所以夏天究竟该不该给猫咪开空调？先说结论，得开，但要看情况。如果家里的猫咪出现漏电出汗、萎靡不振、食欲下降、热成小狗，那就要给它们吹吹风扇、开个空调了。记得别开太猛，如果给猫咪吹感冒，那又是另一个故事了。还有什么问题记得评论区艾特我。养宠明白，关注柴柴。